姐妹，贩卖教材又来记录生活啦！今天陈国建的情况好很多了，香果也回来了。早上好呀，姐妹们！我陈国建昨天不晓得是因为泡澡的原因吗，还是吃药原因，昨天晚上好睡多了，那好睡了，我也终于睡了2个小时了。今天早上起来好冷哦，好在我把棉衣这些带起上了，要不然的话还有点的恼火，还找不到衣服穿。现在我要带我陈思雨到医院头去做雾化了，这个一边谁等车都等不来。哎呀，我走近路，一边走一边找车子。早上加州医院这人真的好多，天，我陈思雨今天早上真的是好乖哦，虽然还是有点的闹好做这雾化，但是还是很乖的。但是吧，那今天是做雾化乖了，泡澡就不乖了，因为昨天那泡在后头感觉很热嘛，那就不舒服。哎呦，今天是泡澡一直都在那里闹。泡完澡我就带来接哥哥去了，我想嘛，我都上了，我就接哥哥出来吃顿饭说。结果生活老师说那哥哥也感冒了，已经拿2顿药给他吃了。哎呦，我说你们这2个小崽子当真是，这次不用担心哪个传给哪个了，2个都中了。今天本来是说在门前随便吃点的呢，但我想到了哥哥又感冒了，而且今天一天都落雨，我就在菜市场随便买了点的菜，中午稍稍的弄来吃算了，实在是太冷了。今天我还买了条鱼，其实我们这家人都挺喜欢吃鱼的，但是干屋头真的我很少买鱼，因为屋头鱼有点都贵。像我这条鱼一锅简直是轻轻松松就解决了。正好已经是中午12点钟了哈，我怕他们饿，我就先煮2个包裹给他们2个先吃的。我陈国建已经迫不及待了。姐妹们，我今天买到我超级喜欢的肉了，这是啥子部位的肉？反正是炒了很脆的。所以今天我们吃个肉片3鲜汤嘛，还吃了个那个酸海椒鱼。我本来是想煮豆瓣鱼的，但是我回家来一看，我嫂嫂屋头没得豆瓣椒的，我就换了一种煮法。姐妹们，我的肉片汤就中我搞定了。现在我们来煎鱼，哎呦，这煎这鱼黑人的不得了，简直是。我感觉煎这鱼跟我炒那个木耳差不多，那危险系数应是有点高。我看厨房也是上蹿下跳，只要你做的，终于把它煎好了。酸辣椒鱼也好了，我们开始摆饭吃饭喽。吃完饭2点半之后又要到医院头去了，哎呦，要带我陈国建做雾化，要带我向我检药看医生。我这2天跑这个医院就像跑灶门前中过，一天左一趟右一趟的。姐妹们，我现在也开始沉吟即时的大口的吃饭。我们今天陈国建还突然之间变勤快了，平常都是捣乱那个今天还帮了哥哥那个丢垃圾这些了。不错。吃完饭，我想我就得收碗把桌子，我就得跟我陈国建收拾奶粉、收装开水这些。好在我想我这个小帮手回家了，要不然的话这些活路都是我一个人的。这个陈国建明明早上做的时候都挺乖嘞，不晓得今天下午又长温了，我真的是服了。现在我们已经带小郭看完医生，开起单子了，准备去拿药。拿完药的话都下午了嘛，都天黑完了。我就没在门前随便吃了点的。好了，今天就中午3个了，姐妹们，拜拜。